分落意为你来过，我眼前的泪斑。天君，此雷不是一般的雷，是神仙飞升才立于天雷呀，立不了便就此绝灭。小殿下不过才两万岁呀，住口。天后派来的，我人脾气不好，容易发火。你来的话，可是要跟着我一起守夜。天后，然后呢？只是自幼便生了凉薄寡情，无一人可入他眼，更莫说入他心境。为什么别人都有七情六欲，而你没有？若再留下去，可是要将青丘的脸都丢尽。我想跟你相守一生，恐怕只能是妄想。为了让自己无懈可击，亲手毁了自己在三生石上的名字。解不开因果，三生桃花都寂寞。我就不信三生石上不能有他的名字。这种断指之疼，疼也能把他给疼死。进去看看他。我本来就是个万年孤独的命令，从没有热闹。